您所演唱的这个歌曲名称是什么呢？我演唱的这首歌曲叫《流吧，美丽的托马尔河》。这首歌曲来自中国的哪个地方呢？这首歌曲来自我国的新疆地区。这首歌曲表现了一个什么样的故事呢？这首歌曲主要是它表现了在新疆地区的一个托马尔河，它流过了我国非常美丽的大山大川，有非常好的景色，特别让人喜欢。那么您是在哪里学唱的这首歌曲呢？这首歌它源于1985年春晚我国著名歌唱家殷秀梅演唱的一首歌曲，听了以后非常的脍炙人口，节奏欢快，非常的好听，具有明显的新疆风格，所以说我是喜欢的这首歌。您为什么喜欢演唱这首歌曲呢？因为它的音域比较宽广，它的曲调非常优美，它里边还有很多的变化音，唱起来既有难度，又有好听的音色，所以说我选择了这首歌唱给大家听。那么您还有什么关于这个表演节目的故事可以分享给大家的呢？其实这首歌我是喜欢当中的其中一首，那么来到这个美丽的城市，我的时间比较紧，但是我还是要挤出时间和大家一起分享这首歌，还要参加晚上的合唱，和这里的人们共享受音乐带给我们的快乐。